各位兄弟，黄豆炒好了，今天晚上挪过来挪过得。你在哪里啊？干嘛养陪酒啊？亮！你回家了？哎呀，你钓半钟头吗？对于一个资深钓鱼佬来说，到了富川必须要在龟市水库也钓几天。离开了虎头村码头，一路沿龟市水库寻找合适钓位，最后定在了柳家乡的陶醉山庄。因为这里环境好，人少安静，有公厕，车还可以直接停在水库边上。当晚夜钓就直接暴富了，钩嘴、鲫鱼、蓝刀、罗非、白条应有尽有，根本吃不完。第二天下午，富川的毛总来我们营地找我们，还自带了食材，座椅板凳，自己腌制的糟辣椒。那个橙子。哦，谢谢，我们还搞那么多菜。什么菜3条鸡搞汤就行了。哦，得，晚上打汤。我会搞这个。这个鱼我来煮就行了。你来煮啊？你会煮菜？对。好，感谢。你带了，你来居然还带鱼。你要吃个鱼，吃的是好吃的。马口？你在哪里搞的马口？我也钓鱼啊，我有养着的。这是你买的吧？看这个，我们这里的本地那个烧腊。烧腊哦，这个我焖一个，我知道，晚上可以焖一个了。哇 ，KTV 老板来了。毛总说要自己下厨给我们做当地美食。毛总的户外玩的比我们都专业呀。可以放2、3条的。不急，现在这么早。哇！各位兄弟，黄豆炒好了，今天晚上挪过来挪过得。哎呀，一般用这个来煮的。我秀才。哎呦，富宽一绝啊！哇，亮！哦呦，闻到了吧？不要放鱼啦，放鱼不得。我的天呀！就吃辣椒。这什么？醋？没有。哇，亮！太亮！不服你来，弄个对。哎呀，这个不错。哎呦，这正宗的广西菜呀！广西的这正宗富川菜。哦，广西名菜，8部和中山都数不出的那种。哦哟，来加入灵魂呐，蒜苗，哇，这一锅不得了！哇！哈哈！开始了！今天尝尝毛哥的手艺。毛哥带着菜来的，马口，这个罗氏虾，这个小蘑菇是江西的，我去吉安他们送的。搞完8+1，我们来钓鱼。聊着天黑了，陶醉山庄多才多艺的陶总也过来加入我们，用口琴即兴演奏了很多经典歌曲，悠扬的口琴声在夜空中回荡，唤起了我们许许多多的回忆，那些童年往事、故乡怀想一幕幕浮现。非常幸运能在这个郊外的夜晚欣赏到陶总的音乐会，给优秀的艺术家点赞。我们当过兵的才風吹散幾多夢，他鄉歲月長，始終不忘那剛的夜啊。明光的夜啊，靜悄悄。我知道。口水了。不能。你喜欢干啊？我听你讲。我听你讲。来，我听你。高气！没有，我敬你们。啊，不要敬请我家兄弟们，高气！高气！干！ 53度的。敬我们广西郎兵。
真的，我感谢你安排的事情，我特别感谢你，真的。尽我们的中华让我感动而已，为我们这一代牺牲的抗日烈士，敬他们，敬他们。填不满半排观众的电影，直到散场时突然亮起灯。不是我感染，是广西感染了我。广，我讲，我听一个。你讲嘛，你讲的说，我干嘛？你讲的说，你讲的说。我干了啥？我干了不啥？你讲的说，你讲的说。明天我上，哪个来？哪个爹？哪个爹？哦。沧海海啸，滔滔两岸潮。也是在这个夜晚，之前在荔浦认识的叶满戏楼从100多公里外的昭平开着4.2米的大货车过来找我们聚餐。大哥真的诠释了那句想见你的人多远都顺路。再后来，毛总的朋友也赶到了现场，都是志同道合、重情重义、热爱生活的一群人啊。当晚又免了好几个，话不多说，都在歌里。兄弟啊，如果明天11点钟之前你钓不到鱼，我叫他们送条鱼来这里。你可以随时羞辱我，随时。我就不相信你能钓得到3个手指那么大的鱼。哎呦，你太……哎，你这个讲这话，你怎能钓这么大的？赶紧回家睡觉。这种3个手指大的你是钓不到的。跟着，然后最后一个菜到齐。钞票嘛。各位兄弟，今天晚上哪个来哪个带。他是勇于走。 起床了！我的个妈呀！打扫卫生了。昨天晚上搞多了。卫生打扫好了，要走喽。卫生打扫完了啊，出发。